Hello， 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大家好，感谢收看三毛大叔为您带来的 DOTA 直播比赛解说。现在给大家带来的是2023年的梦幻联赛第19赛季小组赛 B 回合的比赛，对战双方呢是来自于Liquid 啊 ，Liquid 对战 TE 的比赛，这是双方 BO3 的第一场比赛。来看一下双方的阵容啊，这场比赛 TE 和 Liquid 分别拿出来了一个。中单对位的呢是白牛对穿山甲啊 ，TE 这边又是开始整活了。中单的白牛来对穿山甲大哥位拿出来的是一个小狗，那这样的话就是一个牛狗大作战。三号位呢则是给三三继续拿他的绝活末日，四五号位是毒狗加狮王。Liquid 的阵容就是给三号位的再妹这边拿到了大屁股啊，再妹之前也是有用大屁股打出来一个还不错的效果。那么在昨天的比赛当中他们输给了 GG， 而 GG 当时三号位 ACE 的大屁股是留下了很深的印象。当然了，这个大屁股我觉得他可能一部分原因也是为了来针对对方的白牛吧，正用来去支援，因为我没有看到 BP 的顺序，那么针对白牛的一个游走利用开门支援应该是有一定的作用。大哥位的位置上选择了是中单的穿山甲加一号位的敌法师啊，米开是拿了一个敌法师，然后加音三年的一个萨尔，对方则是拿毒狗来针对你的萨尔这个体系。现在因为萨尔太火了，所以用关人来救人的这个手段，也是逐渐的被大家拿出来去用啊。那么酱油位比较代表性的就是毒狗，那其他位置就是黑鸟，这两个英雄现在逐渐的开始进入到大家的一个主要的一个 BP 选择的英雄当中啊，人选当中。观众表示感觉双方这个阵容爆发都有些低，确实这个阵容两边的从技能的爆发和对于整个团战的输出来说的话，都是要偏向于拉扯和持续作战的角度来讲。那 TE 这个阵容肯定是谋求一个先手，白牛带狗加上末日，那谋求一个先手。而 Liquid 这个阵容呢，他们这个阵容并不是很好打先手，但是阵地战还不错。其实从单纯的阵容来讲的话，如果是四号位的萨尔，然后五号位这边不是用拉比克，而是选择用一个四号位的萨尔，然后呢把这个拉比克放到五号位，并且换成一个狮王，就是不用拉比克用狮王，那这个阵容的话其实它的完整度是更高一些。当然这场比赛狮王在对面啊，那自己拿不到。现在才开局四分半钟的时间里面来看的话，三条线的对线都是 TE 这边完爆掉了 Liquid。 三三的末日呢在上路现在是 27-12 的正反步，下路 Skater 的小狗更是 30-15 的正反步，非常非常的过分。而地法师现在的正补数只跟对方小狗的反补数一样多，差距还是非常明显的。我们来看一下个人经济，白牛的经济现在和对方穿山甲的经济是稍差一点点，但是两个边路目前都是碾压的态势。下路小狗加上一个狮王打对方的大屁股也是完完全全的一个碾压，讲道理这个碾压还是有点厉害的，当然这个主要是因为酱油位的作战能力差太远了，拉比克前期的保人能力面对对方狮王这种英雄来说的话还是差距稍微显得大了一点点啊。我还想说怎么吃着吃着饭大叔突然就不见了啊，刚才的那个转发服务器的流量用光了啊。现在双方在前期五分钟打成了一个1000加的团队经济差，还没有爆发人头。敌法师这个点还需要补很长时间，我这场比赛看看待会儿敌法师要准备做什么装备吧。从阵容来讲还是狂战斧的效果可能好一点，要是做辉耀的话这个蓝量真的是一直有问题。穿山甲的散失还差的比较多呀，他现在只是一个大毒球，连鞋都还没有买，瓶子加大毒球加上一个魂类，这里白牛冲了一下上路，看看这个敌法师怎么说，这里撞上来杜牧现在只有四级没有技能，白牛交一个大招，敌法师又不 link 走一下啊，这波应该是杀不了了。白牛的运气稍微差了点，如果他能多打出来一个这个灰，然后再给到一个大的话，效果会好一些。一会儿白牛冲出来了吗？没冲出去，卡在了这个技能的边缘。暂时没有大招，但是白牛的体格现在太好了，
看看白牛在跟这个迪瓦师对 A， 然后再等自己下一个冲的 CD 已经撞好，穿山甲开车这里撞一下，回来撞两下，第三下有点不太好撞了，白牛直接冲走。末日这块俄萨尔厄年批示直接把白牛给递回来，漂亮。递回来以后，迪瓦师这里已经把三三的蓝切光了，穿山甲一个戳，三三这边跑不掉，因为他甚至连 TP 都用不了啊， TP 的蓝都没有。迪瓦师 A 他的话会有一个无限的减速，人头最后被妮莎拿到。这个人头没有选择让给迪瓦师，而先选择让妮莎拿走。我觉得这个思路是对的，思路是对的，因为妮莎先拿钱让他赶紧出散尸，他能够更早的去带节奏，他能打得过对面的迪瓦师，自然而然就有刷钱空间了。大屁股又是回到了中路，看看白牛在树林里面在找机会放大，但是穿山甲过来了，一个戳一个拍地板，然后再追着 A 这个地方卡一下位，大屁股给上一个框，那么毒狗这个人头可以轻轻松松的拿到手里边，一个平 A 拿到，还专门等了一下兵线的平 A 弹道。那这波打下来的话，穿山甲的经济现在是并列第一啊，跟对方的小狗。白牛这里撞了一下拉比克，狮王也赶过来了，但是穿山甲也来了，你有兄弟我也有，这里一个戳。那么狮王要两个人注意，不要让狮王一下吸到两个人就 OK， 吸一个人问题不大。这里吸了一下也怪，但是这里拉比克非常的机警，一个举直接打断了对方的这个技能。那么萨尔留住对手，等狮王打完了以后，穿山甲开车过来撞死白牛 ，nice， 及时的一个刹车平 A 拿到人头。妮莎这场比赛注意力好集中啊，真的是。所有的细节操作做的都非常的到位，可能是因为昨天直接输给0比2输给了 GG， 而且是两场暴打，让 Liquid 也是有些紧迫感了。因为毕竟其他的队伍在第二轮小组赛里面，这八支队伍没有软柿子，都很厉害。包括今天第一轮比赛 GG 直接是0比2输给了 SR， 想象 Liquid 如果想要去稳定保住一个前四名，还真的是要花一些精力的。这块毒狗打迪瓦师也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对线啊，对线期的时候迪瓦师的因为毒狗的关，他的仇恨默认判定是关出来的幻象会攻击被关的目标，他的第一时间就会锁定被关的这个目标来攻击本体，而迪瓦师的被动他是可以被幻象继承的，所以毒狗在前期其实特别容易把迪瓦师的蓝量给消耗光。现在 Liquid 在前期的对线上面来看的话，已经是把团队经济给追回来了，而这个追回来的主要功臣呢是穿山甲和双酱油的经济都比较不错，两个边路战线的大哥位现在经济仍然是比较惨。宗庙暂时加入星辰是真的吗？是的，是真的。现在人都是4比1，在穿山甲比较成功的几次搞事情以后呢，目前场面上来说的话还是不错的。好、哦、感谢王老板的十刀打赏，谢谢老板。大叔好久没见，支持一波，同时希望今年事业顺顺利利，谢谢老板支持，么么哒。感谢老板捧场。下路过来抓一下这个大屁股，这波开雾过来抓大屁股应该是可以成功的。那么大屁股手里有个先锋盾，有十个魔棒，但是白牛的大招一直是留着，这个回来以后再挠一轮，大屁股临死之前下一个火雨消耗一下，人头还是被 Skater 拿到，但是白牛的经济现在有一点僵硬了。看看这里毒狗一个关，穿山甲的拍地板被对方关了一下，出来以后开车转头撞一下，然后再兜回来，但是被白牛给冲了一球，白牛这边成功的 A 死了对方的萨尔，萨尔这里是被狮王拿到了人头。那么狮王这波团战血赚完成了一个一换二，那么加上下路被抓死的大屁股的话，短时间内是让对方打了一个一换三。大屁股复活以后直接一个门开到中路过来下火雨守一下中路的一塔，身上的装备呢先锋盾，然后开始做秘法鞋，这没什么太多的变数，非常标准的一个出装。话说打小狗其实挺适合出一个赤红甲的，因为小狗的攻击力一般不会太高。
也是一个靠攻速吃饭的英雄，现在。初吃龙甲打小狗，出国的朋友都说好，好吧，出国的朋友都说好。小狗本来就有点刮，然后你要再出个赤龙甲的话，你会发现它巨刮。就是穿山甲开个地板，这里不想把人头给到毒狗身上，所以关了一下毒狗。团队的经济仍然咬得非常的紧，但是敌法师在补经济的能力上面来说，肯定是比小狗要强的。这块大屁股一张 TP 也亮起来，直接回去了。对方的伤害不够啊，还是差了一点。要不然再没靠着自己身上的这个先锋盾，又成功的苟住了这一波，没有死。白牛的装备相位鞋加一个鞋垫，然后准备出引刀。带节奏带的并不是很成功，替这场比赛中单的白牛，对方也是比他们打的更积极一些。比萨尔过来了，穿山甲要找机会开车吗？没有看到啊，第一时间没有视野。第一时间如果看见了的话，这个恶念皮是盯回来，白牛可能就危险了。穿山甲给上一个冲，萨尔恶念皮是毒狗关一下自己，那么出来以后穿山甲拍地板，白牛一个冲，就毒狗大招给上去 ，nice， 这边给上一个冲，要不要开车？这个车要开起来吗？吓了一下对手，并没有真的开。这小狗过来以后，白牛的冲是被 Boxy 给偷到了，利用偷到的白牛冲直接冲走，很聪明，顺便撞飞了一下小狗。你穿山甲被对手两个人打了一波，又出了一个被动晕，再吸一口，再给上一个噬魂，开车撞一下，小狗开始狂暴在追。这里你怎么还自己送呢？我怎么感觉你又送了呀？这里再撞一下一个车反杀了，有点秀啊，妮莎。我这真是艺高人胆大，小狗的狂暴的时间算的也太准了，再多一秒的狂暴，一巴掌就把这个穿山甲给就弄死了呀。银三甲这块的框大留住了对手的白牛，萨尔有中恶念瞥视，这敌法师上来一刀两刀恶念瞥视给他盯回来，盯回来有白牛又是一个冲撞到萨尔，萨尔这波没了，吃一个仙灵火，敌法师过来再切，把蓝亮切空，大招定一下送肉山，银三甲秀的飞起，肉山双杀了，肉山才是 MVP， 肉山拍个地板把他们都杀了。一把石再上来，两刀切到了一个空蓝的魔狮王，留住。另外一侧这里，穿山甲利用自己的闪失，大屁股一个框留住末日，一波突然间的发力，把 T 打了一个接近团灭。肉山直接一波双杀，这波肉山最厉害了，一把石才双杀呀，人家肉山早就已经拿到了一个双杀，好吧 ？MVP 啊，肉山。小狗直接开风暴从里面出来，出来以后穿山甲这里给上一个厨 Skater， 被对方给上一个电，但是队友一直没有能够给到输出。开到这里减加速，小狗开风暴上来两巴掌拍死这个萨尔，萨尔打掉了一个对方的墓碑，穿山甲被留了， nice。 小狗 Skater 这波直接拿到一波三杀，那么把场面拉回来了很多。这一次肉山表示什么花里胡哨的，一巴掌一个。下路的伊塔这边看一下能不能直接拆了，应该可以，对方不会守了应该。上路迪法师被白牛冲了一下，开一个皮，然后直接 blink 走人。已经拿到了狂战斧啊，现在迪法师的经济不用担心了，而且穿山甲刚才的几波带节奏，哦，大屁股开门，大招定一下，大屁股给一个框留住，萨尔框大，那么迪法师接着切，漂亮。突然间的一个敌法师转头加大屁股开门过来，带着萨尔完成了对白牛的一个击杀，断掉了白牛的一波节奏之后，这里看了一下，这一波远古是被发现了， Boxy 甚至还帮对方再囤一波，囤完了以后敌法师加大屁股过来直接把这个矿给挖了，再帮自己的队友多囤一波啊，这里非常的，这时间卡的刚刚好，矿全挖了。清掉这波矿以后呢，迪法师的经济目前已经是快要追上对手的末日了。刚才小狗的经济因为拿到了一波三杀呀，所以直接起飞了。
12-7啊，12-7的人头数。B 目前在个人经济方面来看的话，跟开局相比已经完完全全的是追平了。这个白牛啊，这场比赛确实是没起到太多的效果。看一下白牛的装备，引刀还没有做出来。这白牛选择直接开着自己的冲过来撞一下，还是找大屁股，但是对方瞬间两张 TP 亮起来，大屁股这块直接给上一个火雨，一个狂，Skater 的小狗，他直接钻队友了，不敢怠慢，这个位置太危险了，因为离对方的防御塔太近。打完这波以后，果断的一波开雾，然后准备去找，我估计可能想绕一圈找上路迪瓦师。靠过来的位置，哦，这里正好是遭遇了，看看大屁股开门，留的是对方的一个狮王，大屁股哐一下，还留恶劲憋事，留着对手的一个末日。这块这个车第一下把对方给撞出去了，穿山甲再回来的时候，对方关一下穿山甲一个车，迪瓦师冲进人群中了一个渡过，穿山甲一个拍地板带走。看看大屁股的下一个框应该还在 CD 里面，那小狗继续在白牛的兜里待着，先没有着急出来，没有着急出来，白牛这边直接冲到上路。这儿有一个眼，这个眼是看到了白牛的位置的。萨尔在里面应该要放一个框开视野，看到了，这个框刚好合适。迪瓦师冲出来以后呢，白牛这里一个冲往外走，撞了一下，能不能走得掉？萨尔恶念披士再给他盯回来，然后哥几个直接把他堵在这个树林里边一顿击杀。再往前 blink 找一下对方狮王，狮王蓝亮的话还有三分之二左右，穿山甲这个车并没有中，迪瓦师应该追不上了这个位置。萨尔又给了一个框，再开一眼视野，发现并没有人在这个里边。那么上路的这个二塔开个塔防。要不要开塔防，果然要开塔防，保兵线，然后强拆对方的上路二塔，这个进攻非常非常的坚决。Liquid 从这场比赛的表现来说的话，还是比 TE 确实要好一些，虽然他们打不过 GG， 但是他们打得过 TE。打 GG 的任务就交给了 TE， 对吧 ？TE 能够战胜 GG，GG 战胜液体，液体战胜 TE， 三支战队组成了一个环形，现在还加了一个 SR。迪瓦师重新刷出来自己的一个先锋盾，哦，穿山甲这波被小狗加上白牛两个人支过来以后直接秒了。只要对手不是 GG， 液体谁都不怕。这块白牛冲着下路的大屁股，迪瓦师看到对手小狗的方向，那么这里白牛隐身过来撞一下，再妹原地放一个框，对，原地放一个框，然后开始在这里面绕树林，直接选择一张 TP 回到中路二塔。那这波白牛的冲并没有能够完成击杀，而且小狗又浪费了一点刷钱的时间，又被多缠了一下。有点着急了 ，TE 这段时间开始有点着急了。看一下大屁股开门过来，直接找一下三三，三三手里是有 BKB 的，拉比克一个绝回来，迪瓦师开始切这个地方，他们肯定是要追，肯定是要追，要一直给视野。三三直接果断的选择一张 BKB TP 了，一看对方还要继续追，就知道对方打算等着自己 BKB 结束以后给恶念撇翅，赶紧一张 TP 亮起来。视野方面的话 ，TE 的上路已经完完全全被对手视野碾压了。这块又是白牛带狗冲穿山甲，直接秒穿山甲，能不能秒得掉？没秒掉，穿山甲的一个车开起来了，车开起来了。迪瓦师上来找白牛，白牛被切光了蓝，毒狗关一下。穿山甲开车回来以后呢，萨尔又是一个框大，完美框住对方的小狗和白牛。这个小狗放不出来技能，拉比克接上一个举，直接带走萨尔恶念披士，留住一个狮王。回来以后，狮王这个位置肯定是要死的。迪瓦师过来，队友这边还有一个吹风，
留住切死，米开完成双杀，转头打入山美滋滋。哦，这踢这个团战是真打不过李逵的。李逵的这一波第一时间穿山甲没有被秒以后，队友支援过来，尤其是萨尔的一个框大，直接扑住了对手的白牛和小狗两个人。扑住了以后，这两个人谁都跑不了。这两个人一死的话，没输出了。这几个队哪一个队可能夺冠？从夺冠的角度来说，目前来看状态最好的队伍应该是 GG。但是呢 ，SR 这个队伍吧，它有毒。这白牛的大招，哎呦，这个白牛大招给的飘板成功了。迪法师再一个 blink 走一下，这场比赛迪法师甚至出了一个林肯法球，开始再开皮再 blink。这场比赛这个出装是真的稳，拉比克这里局下萨尔一个框留住对方的毒狗，迪巴师上来切两刀，对方一个关，关完了大屁股直接开门后排，杜牧大招给到了大屁股，那你就没法打了，我大屁股就是来挨揍的。然后这边想要直接开门走人没有成功，被对方 A 死，萨尔一个框大留住小狗和魔日，魔日开启了 BKB 在框大里面再往外走，但是小狗怎么办，第一条命迪巴师这边交掉，交完了以后起身无敌姿态，大招有没有，没有了，迪巴师可惜，如果有大招的话还可以再留住对方的杜姆，直接完成一个五人团灭，甚至是六人团灭，因为对方的毒狗是一个满活死。那这样的话是萨尔大屁股两个人加上迪巴师的肉身盾换掉了对方一波五人团灭。迪巴师刚才这一个肉身盾站起来君临天下呀，真的是无敌之姿。这样迪法师身上的装备在狂战斧、先锋盾、林肯单刀之后呢，分身斧也快了。拉比克这儿偷了一个杜牧的末日焦土，偷了一个杜牧的焦土，然后跟杜牧这儿对着烧，因为他的技能伤害比杜牧要高，所以一直在追，还在欺负对面。你是真欺负对面，白牛没复活，我跟你讲，但凡白牛复活了，你敢这么干，直接冲上来就把你秒了，也直接选择一张 TP 回家了，那白牛刹车了。大叔，这个版本小狗灰药还行吗？小狗这个版本灰药可以啊，可以。就这么说吧，原先适合出灰药的英雄，这个版本灰药可以出，但不是说原先适合出灰药的英雄，这个版本必须出。拉比克这边偷了个吃野怪，团队经济不知不觉的已经拉开到了 11K 的一个经济差，确实 Liquid 在整个团队运营方面，这边开门直接上来找对方的白牛，白牛开着引刀直接溜，跑的是真快，引刀加威吓跑的是真快。这波没找着，没找着的话呢，就所有人都在做门回去，所有人都做虫洞回去，回去以后又是一波开雾，然后在中路这里插上一个眼。但是这块有一个对方的真眼啊，这个有点尴尬。他们这边拉比克带着宝石想在这蹲一下这个真眼，看看对方有没有人借助这个中路的针眼过来反眼，如果有的话我就可以蹲死一个。
现在双方的一个节奏 Liquid 不是一个上高难的队伍，但是他们这场比赛这个阵容呢，上高确实不是很擅长，加之迪法师的装备现在还有比较多比较大的空间，所以现在不能着急。这个拉比克怎么比大屁股还肥？因为这场比赛大屁股太穷了。拉比克呢是带着工资石，带了很长时间的工资石，还偷了一个末日的吃兵。狮王这里应该是秒了，狮王开个大招插个布梅吗？没有，直接被 A 死。队友这边没有，并没有想反打，所以他也没有去选择放技能，浪费自己的技能 CD， 还多送对方钱。这里拉比克直接秒掉，可以穿甲开车上来以后，萨尔给了一个恶性贴士，这个技能其实给防了。三三果断的选择了一张 TP， 直接开溜。那这样的话，击杀了对方 Boxy 的一个拉比克已经赚了。击杀一个对手的酱油，让对方不能凑五人骑，本方的核心技能都在，那对方就没有办法上高啊。利用这个来拖时间，继续给小狗来争取一个装备更新的机会。拉比克吞噬没了呀，吞噬没小狗这里两边都在刷三阶物品，小狗刷出来了个骑士剑，迪法师刷了一个加速服，而再钻一下杜姆，看看对方那几个林肯呀，再有两个林肯，迪法师一个，穿山甲一个，可以了，已经大屁股就不用出了，大屁股就上去挨揍就完了。任务就是去吃这个杜姆大，如果杜姆真的把大招给了的话，他很赚。杜姆身上并没有选择去带破林肯的技能，还是带了一个人马的彩。破林肯的任务交给自己的队友了。迪法师拿到了自己的大晕锤，这块开了一个雾绕过来，并没有看到人。夜眼扫描扫了一下，扫到了，那应该会选择一波开雾过来找人吧。穿山甲这边过来，这个拉比克过来偷了一个焦土，母狗关一下，恶念瞥视，狂王留住，拉比克给人弱化能流，再骗你的 BKB。迪法师上来大晕锤晕住，强秒吗？想要强秒，这边蓝被打空了，穿山甲开车上来，这个 BKB 开不出来。BKB 开不出来，迪法师一直在砍对方的蓝，完了，这个 BKB 开不出来，一个大招直接把小狗一块给秒了，再恶念瞥视留住对方的狮王。哎呦，这一波直接让迪法师要暴走的感觉呀，看一下还能不能留得住白牛，白牛不在，差一点，白牛要是在的话直接就是一个暴走。哎呦，大屁股开门想让迪法师过来留，没有反隐，迪法师一个人自己是没有反隐的。这边迪法师还在跟，再一个布林格过来，那么这一波的话确实没有办法了。想给迪法师一个暴走，没有成功，白牛跑太快了。迪法师刚才这个地儿太贼了，拿着自己的幻象一直在 A 对方的末日，因为现在这个 BKB 是要花50点蓝的，他的蓝被砍光了以后，这个 BKB 开不出来，干着急。然后白牛又被留住，直接 A 死，差一点点就能拿到暴走了呀，太可惜了。
说低端局中期团队经济小优，但是对面后期多，如何快速结束比赛？那看阵容，能不能快速结束比赛是看阵容。对方后期多不要怕，扎在对面的野区刷就行了。就是你不要优势局回自己家半场刷钱。如果你这场比赛是在自己家半场刷钱，那就不叫优势局，你知道吧？你在对方家的半场刷钱，如果你不是比赛局，队友这边没有特别明确的分工和配合的话，那你扎在对方家的半场刷钱，对方一定会出来去刷，他一定要刷钱的，他想翻盘他就要刷，那他刷钱的时候你把他在野外给他送走就完了。看看这里杜牧上来想要去抓这个穿山甲，但是穿山甲身上是有一个魔晶的呀，这地方有魔晶的呀，直接选择一个魔晶技能再加一个林肯，有魔晶的情况下有魔晶林肯你破不掉林肯，那这个东西就没办法了。BKB 是不是一直在挨刀？对啊，因为 BKB 这东西不能再增强了呀。那这个东西它已经是一个就是必出的装备了，然后你还要去增强它，这个就没有价值了呀。一把师的装备选择要出的下一个是蝴蝶，来针对一下对方的小狗，小狗看看 MKB 没有打算出。再一个装备打算要出的是强袭，那 Liquid 可以踏踏实打一个肉山。这个肉山的话，哦，迪法师这边先手上来，直接大晕晕住，想强秒对手，第一时间没有成功。这里开皮三三的技能放不出来，萨尔给上一个框大，小狗挠死了对方的萨尔。萨尔这个框大的位置给的并不是很舒服，但是迪法师不着急啊。迪法师过来以后，一个大招直接送走对方的末日，小狗开启了 BKB， 但是迪法师来了，迪法师有晕锤切晕，然后开启三技能 ，Skater 直接被 A 死，自己身上林肯被破掉，但是白牛开 BKB， 好剩了一丝血，迪法师这边贪了一下，选择先去杀对方的后排，那你居然是剩了一丝血，引刀逃跑，迪法师。又是一个三杀，又一个三杀，回来以后再打一个肉身，刚刚拿到自己的蝴蝶，打完这波团战以后买出来自己的蝴蝶，背包里面揣上自己的假腿，准备拿肉身盾。你开的这个迪法师还是厉害呀，这场比赛表现真好，这个迪法师表现的是真好，所有的细节操作做的都非常的到位，这样的话比赛应该就到点了，差不多是到点了。分身林肯，不得不说米开的这个出装是真的稳，是真的稳。这个林肯出的这边直接穿甲开车撞一下毒狗，给一个关救一手，逆转回来以后小狗赶紧开狂暴走中路高地高破，杜牧甚至这场比赛都没有找到几次机会去开自己的大招。什么时候能看到液体打 GG？ 液体打 GG 的比赛昨天打了，想看视频的话我有录制，而且都有上传，可以在我的空间看。然后下一次想看到液体打 GG 的话，需要期待这两支战队都能够进到前四，或者是这两支队伍需要去加赛，需要去加赛的时候才会看到他们。迪法师两万九，马上三万经济了啊！传说中的三万经济一秒躺，好吧。看一下这边迪法师出来，这里毒狗关了一下末日，哎，感觉末日还是要死啊！这个地方直接被对方阴死吗？剩了一丝儿血，迪法师敢不敢追？追上来一个大招直接秒掉，那么这样的话末日没有摆。迪法师在正面跟你刚正面，反正我有肉山盾，我不怕，而且我现在有蝴蝶，你小狗没有 MKB， 切过来以后带走你毒狗，我让你天天往关我。白牛被另外四个队友围剿，这个地方一万四千多个技能在围着这个白牛甩，迪法师上来以后没有用到他的技能 T 打出了 GG，
好吧，这样的话恭喜力快的在双方 BO3 的第一场比赛当中呢轻取对手拿下了比赛啊。这场比赛可以看得出来力快的确实实力上面还是要优于 TE 啊，尽管前期的对线并不是很顺，但是抓住了中期的机会也是拿下了一场非常精彩的胜利啊，跟昨天他们打 GG 的时候 GG 打他们的效果差不多。好了，这场比赛先到这里告一段落，感谢各位观众大佬的收看和支持，也希望大家能够打赏支持一发。我是三号大叔，咱们下场比赛见，么么哒。